这个颜色是我最爱，就是有点奶茶感的，我超爱这个颜色，我觉得很有质感。我觉得基本上这可以包色，白色、杏色、灰色，然后还有身上的黑色，它是有带一点雾感的那一种柔和的颜色，它穿起来超级舒服。然后它呢是做方领的，带一点气质感，它弹性非常好。你看它在胸口前面呢有多车一块棉，你看有没有很贴心？说到配裙子，我们这就来了，你看。我觉得配裙子好好看哦，我喜欢这样。上衣我觉得虽然是简单的，但是你们底下刚好就可以配一个有花纹的，是不是很甜？我现在穿的是黑色配白点，然后它还有一个米杏色配黑点，很可爱。它就是这种大小点点的感觉。然后这个的话，其实我觉得你远看的话会觉得它是那种图文感，不会觉得太花俏。而且你看它上面有做这样子细百褶这种压褶在上面，这种的穿起来比较不容易膨胀，然后穿起来很显瘦很顺的感觉。它这件是做那种就是滑面料，很滑很滑，它里面还有加一层内里给，它是做短的。